零成本解决特斯拉的异响。一点异响都没有的。大家好，我是靓仔小道，今天来尝试挑战一下处理这个头枕异响。我们把它升起来看一下，升开来也是有异响。这是过颠簸路段的时候，这里是异响来源。那两个铁杆是没有接触这两个塑料板的所以的话，我们背板就不用拆了啊。我们可以看下结构，异响来源就不是这两个地方。接下来我们把这里按住，这卡扣的位置是在上下这里。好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拿出来。再看这里，也是一样。你不要这样子，这样子是拿不出来的，你要这样子拿。为什么这两个颜色会不一样呢？有评论区懂行的大神告诉我们。好，接下来就很简单啦，异响来源就是在这两个塑料件和这个铁杆之间产生的了。有请我们的老气骨海绵条上场。我们先尝试把海绵条贴到这个管道里面。你看，我这个海绵条是从这个底部这里一直贴贴到这个口这里的，这里一直一整条贴过来。接下来我们塞回去看一下，就塞回去就明显感觉紧了很多。对比一下，这个是没有装的异响，就是装了海绵条。我们把白色的也贴上，接下来我们把它放回去，接下来我们把枕头放回去，一点异响都没有了。除了皮革摩擦的声音应该是在这个地方发出来的声音之外，这个头枕的异响是没有的。我们现在把头枕抬高，这样也没有异响的。